私立天机门数十年，一心追求着世间的极致美味，可寻遍天下尽是些平庸菜色。或许我已经站在美食的最高峰。交出来！把你手里的东西交出来。好的。对不起，求求你不要杀我！绝世美味！先别走，你得告诉我这小鸟哪里最好吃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居然还想着吃啊！接下来就轮到我了。以前的我，自以为已经站在了美食的最高峰，直到喝到这碗汤才发现，高峰之上还有蓝天，而蓝天之外，还有无限的宇宙。今后你就是我的专属厨师了。不要！